今天我们很荣幸邀请到了一位和羽西的品牌精神完美共鸣的人，他以无畏的姿态突破界限，用行动诠释了自成先锋真谛。掌声欢迎羽西品牌全球代言人肖战登，欢迎战战。Hello， 来啦 Hello， 战先跟大家问个好。嗨，大家好，我是羽西品牌全球代言人肖战，很开心来到羽西防晒先锋传奇的活动现场。掌声欢迎战。来，我们坐下聊哈。今天这个主题的名称，我觉得就非常有力量，叫做防晒先锋传奇。因为你自成先锋，这就是羽西非常深入人心的一个 slogan， 也是品牌的 DNA 的一个底色啊。所以一上来要问一下我们的全球品牌代言人，你自己对先锋这个词有什么样的理解？那我觉得先锋是创新者或者是开创者，永远走在时代的前沿。哎呀，创新者。开创者，哎，说的太好了。它真的就是开创的概念，我觉得让很多像我们母亲那一辈的中国人，他在那个时间段认识到了啊，自信是什么，美是什么。其实我觉得就像说的开创者，那其实创新者也是了，因为现在我们看到羽西跟欧莱雅集团的这个深度的合作，而且它是第一个也是唯一一个在这么大的集团当中专为中国人专研的高端品牌，所以我觉得你这两个形容非常的到位。就是开创者加上这个创新者。战战真讲得很好。我觉得羽西曾经唤醒了很多我们中国人对于美的向往，也用很卓越的产品让大家更加的自信。同时我知道羽西品牌呢，也是我们欧莱雅集团旗下第一个也是唯一一个专为亚洲人专研的高端品牌，所以30多年的时间创造了许许多多的传奇故事。今天来到羽西的这个客厅啊，可以感受一下这里的氛围。给你第一个感觉是什么？非常的典雅，精致，然后非常的具有东方的传统韵味，对不对？而且像很多这种中国红的元素啊，又完美融入了比较鲜明的现代艺术的这种装修风格。你是懂装修的，有一种文化的碰撞的美感。哦，对的，东西的这种文化碰撞。它真的有把中西的这种，因为我知道在这个欧莱雅集团旗下有很多尖端的科技，那羽西呢又很了解我们东方的珍稀的成分，所以这种中西合璧真的是恰到好处啊，可以说是一种别具风格的摩登中国美。摩登中国美，哇，这个词大家可以记下来，真的很贴切的形容了羽西的这种中西合并的魅力哈。那刚刚战战提到了有很多东方的一些元素哈，其实不知道你有没有发现，除了中国红，还有一个元素。还有一个元素，你可以环顾一下身后。我知道了，是什么？玉石，真的。这个你看，这是很好看的这些玉的一些玉雕什么的，对，所以其实玉石也是我们这次为什么有这个玉的元素，因为我们巧了，羽西今天要跟大家特别分享的就是我们的白玉防晒。白玉防晒，讲到玉，我相信每个人都会有自己的联想啊，因为玉在《说文解字》当中是食之美者的意思，其实也是得之载体啊，所以它代表了很多中国文化，无论从形象啊还是精神上，都非常有我们东方的一种智慧和东方的美啊。所以你觉得我们的白玉防晒，它跟玉有什么关联？考你一下，我来好看一看，感受一下先，感受一下，这个非常直观了，我觉得首先是从包装就能看出来啊，怎么讲？就像我们的玉一样，非常的极简，然后非常的纯净美好。极简的一个是确实，而且我现在就这个距离去看，它都在发光。是，而且它上用的这个材质其实是有一点像玉石那种，有一点反光啊，对，会自带一些光芒的感觉。是，所以它拿在手上就是会让，不知道这个形容贴不贴切，白璧无瑕，就像你今天造型一样。我刚刚看到战战，我说你今天不仅穿得像一块白玉一样，而且战战真的身材健硕，所以这个也是让你第一个感受跟玉有关，对不对？没错。你要不要上手感受一下我们的白玉防晒？上手感受一下。哇，很滋润啊！哇，真的感觉秒推开。是，而且它的质地很轻薄，有一点冰凉的感觉，就像玉一样。是，很多人都说玉养人嘛，所以在我们的这个白玉防晒当中，其实我们刚刚一直讲到，我们有很多我们中华的珍稀的成分，所以也是很滋养我们的皮肤啊。对，非常的水润。对，所以真的这个
白玉的这个氛围和元素，确实非常贴切的形容我们白玉防晒的这种质感，包括从外形到刚刚战战上手后的一个体验。那其实作为代言人，我刚刚开场我说你今天穿的好像一个白玉一样，不仅如此，我觉得你还有很多跟玉相对应的一些关键词。怎么说？比如说，我们战战在这个外形上，就是非常的谦谦君子，就有一种温润如玉的感觉。你不要笑，你觉得我这形容有没有点到位？说的有点不好意思。然后再有就是，我觉得战其实每次跟人相处，给人带来的这种氛围，也是让人觉得非常的舒适啊。就包括在很多角色当中，玉树临风的表现，包括在音乐上面，让人听了之后欲罢不能感觉。真的很多的玉，你想到一个有没有什么玉的词突然冒在你的脑海里面？玉的话，我觉得是可能更多的是我对它的一个感受吧。我觉得它是纯洁无瑕啊，然后以及是很温润的这样的一个感觉，对不对？就跟你一样温润如玉。要么我们都说这个羽西是让世界看到了东方之美，我觉得你通过作品让世界看到了东方之帅。那就向我们的羽西学习。所以你们真的是非常 match 的一个组合，我连你们的组合名都想好了。怎么说？战有了我们的白玉防晒，这个组合就叫战有玉。是谐音梗，可不可以？你看谁看了之后，是不是各位在看我们今天活动朋友看完之后，也顿时拥有白玉防晒的这种小小的战有玉是吗？所以我觉得这样的搭配组合确实能够给大家带来温润如玉的防晒的体验啊。所以今天我们也非常有难得的机会，请到战来到现场，我们会跟着我们的专家还有战一起去到我们的白玉的防晒专研的实验室，了解一下到底背后防晒的奥秘有哪些。那我们一起去吧。OK， 准备好了吗？来去实验室喽，走，你带路。哇，羽西防晒先锋实验室。好，欢迎我们战来到我们今天的羽西防晒先锋实验室啊！今天我们来到这样一个非常像一块白玉的一个环境呢，就是要跟我们欧莱雅的研发专家老师一起来探索关于防晒的奥秘，所以我们一起掌声欢迎许宫奇老师，欢迎许老师。老师好，欢迎你，老师好，请老师先跟大家问个好吧。大家好，很高兴今天来到羽西防晒先锋传奇活动现场。接下来的这个环节呢，我会来和大家分享一些专业的防晒知识。在讲知识点之前呢，我想邀请战来做一下课前测试题，可以吗？没问题。好，有请工作人员上一下我们的小道具。哇，有考卷。在桌面上呢，我们已经准备了6大日常生活场景。有请我们战做一下分类。哪些场景呢会让我们皮肤晒黑，或晒伤、晒老，或是没有影响的？有意思。老师有备而来。对，这么多卡片了。好，那我们一个个来吧，战一个一个来吧。那首先是这个应该是街道。那如果我猜的没有错的话，应该是上班通勤，对吗？看看上班通勤，如果是大太阳，然后不防晒的话，那应该会晒黑。容易晒黑，同意，有道理。同意。还有什么情况？晒伤应该我觉得不会，但是长期的晒的话，其实会晒老。通常就是晒黑晒老。是，那所以第一个是这样。好，待会儿老师统一来做这个解答。所以我先答完。OK， 没问题。好，第二个这个是海边，那海边的话，这个紫外线非常的强啊，那肯定会晒黑。如果不防晒的话，会晒伤。那肯定会晒了。很坚定。对，非常好。老师非常满意。第三个是户外运动吧，应该。那会运动的话，肯定会晒黑，也会晒伤，肯定会晒老。对。好的。这个应该是户外的野餐露营。这是什么方面？一个野餐。对，如果说我们在户外野餐露营的话，没有这种树荫的遮挡的话，那它肯定也会晒黑，晒伤，也会晒老。对，很笃定。是。还有2个了，有意思了，这2个。怎么了？这2个很有意思。
前面的基本上是在户外，但是后面2个是在。对呀，我先看你也像个魔术师，你要变魔术了。是在室内。那这一个呢，是可能大家常常会忽略的一个地点。大家以为是在室内的话，可能就不会防晒的话，那它也会晒痕。晒伤可能不太会，那它会晒。室内，有意思。是，那最后一个是在家里，有点难哎，这个是居家，这也是一个室内在家里，在家里的话，如果不防晒的话，那肯定也会。真的吗？你确定？会吧，会晒黑了。我好期待这个答案。晒伤我觉得应该不会，那它肯定也会晒老。老师，你看看强迫症这没看？是，看得非常整齐，肯定也会晒老。对，所以一般的海力。老师，这是我交卷了，就是这样，对吗？非常好，确定。谢谢张战，非常确定，非常确定。张战已经全部分类好了，但是在我揭晓谜底之前，还要问一下杨洋，你有没有其他的想法？大家可以在那个评论区有没有其他想法？我其实有2个疑问，就是刚刚战战说的，像是在户外通勤、包括运动、海边的时候，我都很赞成。但是我好奇的就是在办公室和在居家里面，我感觉会不会其实没有特别大的影响？其他我觉得应该都是正确的。这2个室内的场景，它会晒黑吗？因为我自己是通常，比如说在室内天不出门没有工作的话，我不太会有防晒的意识。对，我知道如果今天即便是阴天，但是你出门了，你还是要涂防晒。但我想在室内是不是都可以偷懒什么的？非常好的问题。不确定。那现在我来公布一下答案。首先呢，战战的分类是完全正确的，所以有请把掌声送给战战。果然是代言人啊，优秀课代表。是。所以为什么呢，老师？其实很多人都像杨一样进入了一个防晒的误区，认为好像室内就不需要防晒，但其实大部分的生活场景呢，都是会让我们的肌肤晒老的。虽然室内办公和居家这2个场景呢在室内，但如果我们仔细看会发现，它们都是在窗边。太阳的光线很明亮，所以呢也是需要防晒的，因为 UVA 是可以穿透玻璃窗把我们晒老的。原来是这样所以真的，你刚刚是不是已经意识到这个窗户的存在了？我意识到了，但是我没有意识到，窗户是防不住 UVA 的。所以这个取决于家里，如果大家家里采光特别好，有那种大落地窗的，更要注意防晒了。是的，对不对？因为紫外线是会穿透的，而且会帮你晒老。学到了，谢谢老师。那我们先请道具老师帮我们把这个考卷先收一下哈，然后我们继续来深入的学习一下防晒的知识。好，徐老师，刚刚你有提到这个 UVA 的概念能不能给我们大概解释一下 UVA 它到底是什么意思呢？好的，那么知识点就来喽。我们看不见的紫外线呢，其实有3种波段，波长呢从短到长分别是 UVC、UVB 和 UVA。那 UVC 呢，其实在大气层就散了。UVB 的话呢，穿透力较弱。一般在室内的话呢，玻璃窗可能就挡住了。但 UVA 的波长呢是最长的，而穿透力也最强，所以即便在室内呢，也会被 UVA 影响。UVA 在我们日常生活当中几乎是无处不在。即使在阴天 ，UVA 的这个数值呢，也能够达到晴天的95%。明白所以这 UVA 真的诡计多端啊！是，这完全没有办法躲啊！真的是 UVA、AUV 啊，这很害怕。那所以我们怎么办呢？这个 UVA 和 UVB， 它们2者又会对我们皮肤造成什么样不同的影响？那我们再深入了解一下。好的。当 UVB 呢照射到我们皮的时候呢，就会让我们的皮肤晒红、晒伤，包括脱皮或者是肤色的不均匀等等。而 UVA 呢就更厉害了，因为它不止在表皮，它还能穿透进到真皮，就会破坏我们的弹性纤维和胶原蛋白纤维，而导致皮肤的老化或者是晒出斑点松弛呀、衰老，而且呢，它还是皮肤晒黑的最主要原因。明白了，所以不仅在室外，如果在室内没有做好防晒的话，这些都会加速我们的皮肤衰老。没错的。战战，我想到一个场景，你要注意了。健身的时候，
在窗边。对，是，而且健身时候很多就肌肤裸露的这个面积会比较大，确实是。如果遇到窗外的这个紫外线强烈的时候，记得一定要涂好我们的白玉防晒。梁教授的没错，所以呢，每个日常生活场景中呀，我们都要带着抗老护肤的思维来进行防晒。然后，如果呢是长期在户外运动的话呢，还要选择防御力更强的。但是厚重的质地呢，有时候对于肌肤的负担确实也更大一些。是我平时就这样，如果那个涂防晒，我油的话，对，就很怕它闷痘，或者是有些时候它涂的不是很舒服吧，就真的懒得涂了。所以选择一款让自己上手之后，包括上脸很清透的防晒质地很重要啊。战战呢？是我也是这么觉得的。所以刚刚我不是体验了一下吗？对，羽西白玉防晒它的质地就很舒服，它非常的清爽水润，而且薄薄的一层，肤感也特别的好。而且我看到它的防晒值是 SPF 50和PA 3个加，对，所以日常通勤是完全够用的。是的，没错。讲到这个 SPF 还有什么 PA 几个加号，我们经常在这个防晒产品上面见到啊。那这两个数值到底有什么讲究，老师？其实很多消费者都只知道 SPF 要选数值好像越大就越好，对，要选大的。对，那 PA 呢要选加号越多就越好。对。那大家不知道，其实这个 SPF 50和 PA 3个加背后呢，意味着究竟是什么呢？对。还记不记得刚刚提到的两种紫外线 UVB 和 UVA？防晒系数 SPF 呢，就是用来测量防晒品对于阳光中紫外线 UVB 的一种防御能力的一个检测指数。所以 SPF 50呢，代表就是说它可以阻挡98%的 UVB， 来减少表皮的晒伤、晒红等等。所以确实是越大越好。是的，是越大越好。好，那 PA 呢？问得好。所以 PA 的加号呢，则是代表防晒产品可以延缓肌肤被 UVA 晒黑的时间。所以我们的羽西白玉防晒呢，因为是 PA 3个加，代表它防御的强度可以达到8倍以上。8倍以上。所以羽西白玉防晒就算是一支高倍防晒的这样的一个防晒霜了，对吗？完全没错。那我想知道这一支防晒是用了什么高科技，让它的防晒力这么的强呢？对，它覆盖那薄薄的一层，但为什么防晒力这么强？好了。所以我们问题很多，老师来和大家揭秘一下。就是这产品呢，之所以防御力这么能打，是因为用到了欧莱雅集团研发的明星防晒成分麦色绿 XL。麦色绿 XL 听过，是很有名。屏幕前的朋友如果您是这个护肤成分党，应该对于麦色绿 XL 科技已经很熟悉了，因为欧家所有的防晒明星产品都能见到它的身影。有证书，给大家看一下。是的。欧莱雅集团呢，在防晒领域钻研已经有大概85年了。那这款大名鼎鼎的麦色绿科技呢，是欧莱雅集团在防晒领域的重大研发成果之一。麦色绿 XL 这个防晒剂可以阻挡的紫外线波段呢，从290到340纳米，也就是说，阻挡了大部分的 UVA 和 UVB 给肌肤带来的各种伤害。而且不止麦色绿 XL 科技我们的这个白玉防晒一共用了6种防晒复配，所以呢是层层的保障，能够防住各种不同波段紫外线的伤害。明白了。所以基本上就是用了这款防晒以后呢，不用怕晒伤，也不用怕晒黑，也不用怕晒老，能为我们的肌肤呢提供安心有效的防护。是的，所以詹詹的总结很到位。所以在这种很先进的原料，再加上很尖端的科技，这样一个完美的搭配所以能够感受到羽西的这种先锋精神。所以除了我们刚刚讲到这个高倍防晒，然后站长也讲到了它这种水润的、很清爽的我们的白玉的这种防晒的质地我们一起都来再感受一下它的质感，好不好？因为刚刚有了这个科学知识的了解之后，我觉得上手会更加有不一样的生动的体感，体验一下。我们一起来感受一下。那我也在，站长也感受一下。我也感受一下。站长来再帮我们怎么样分享一下你的上手。所以这款白玉防晒呢，我觉得它是凝乳质地，而且手非常好推开。就像我刚刚轻轻一推呢，其实它就很薄推开了，而且很好延展，晶莹透气呢，有一种舒适的呼吸感。呼吸感哇！所以我们这个词汇对形容的太到位了。是的，白玉防晒是一种会呼吸的防晒，它真的是会呼吸的感觉，很清透。
完全不会闷到我们的皮肤啊。所以我觉得呼吸感这个词在我们这个肤感上面，包括我们对于了解一款防晒是不是适合我们的肌肤，我觉得是一个很精确的形容。但是我们刚刚又讲到了，在科技当中，它如此做到一个很水润啊、很温和的这样一个质地啊，但是它怎么能够阻挡紫外线？好问题，非常提了很好的问题。所以接下来呢，跟大家科普一下，像羽西用到的先锋技术叫做 Nanotech 质感呼吸网。也正如战战所说啊，我们白玉防晒呢，给人一种呼吸感。那简单来说这个质感呼吸网的技术，一般的防晒产品呢，涂在皮肤上的话，分子呢会形成一层防晒膜。一般的分子的直径啊，大于大概7000纳米的话呢，成膜的厚度就会大，所以肤感会闷，透气感就差了。而我们的白玉防晒呢，因为形成防晒膜的这个分子直径呢非常的小，这个 Nanotech 质感呼吸网的技术能够把乳液中油滴的直径变小，成微小颗粒，让防晒剂的分布更加均匀，而且涂抹的时候呢，感就更加轻盈舒服，存在感也就更低了。没错，怪不得，所以它的这种清爽的质地呢，对油性皮肤其实也非常的友好。所以适用各种肤质的朋友。而且我自己觉得战战形容的非常到位之外，这个呼吸感，而且我觉得在涂上没有那种涂防晒的感觉，对，有点像在涂一个保湿精华，对，保湿霜一样感觉。为什么老师？感受力非常的准确。哎呀，不敢。是的，这是我们设计的，就是白玉防晒的肤感啊，就像保湿精华一般。是因为实际上白玉防晒当中呢，添加了80%的护肤精粹，这也是羽西结合中西智慧。内养外防的产品哲学，用麦色绿 XL 作为阻挡紫外线的有力防护，做好防晒的同时呢，用我们中华传统的养肤汉方，给肌肤做深度补水。听老师这么描述，其实我能感受到羽西的产品当中，真的能够体会到传统文化强调的那天人合一、内外调育的一种整体观啊，所以真的是秘方哎。是。所以真的，老师，谢谢你今天跟我们分享了这么多。老师，我也很好奇，到底在我们的这个白玉防晒里面，它包含了哪些传统的这种珍稀的成分呢？好的，让我来介绍一下我们羽西所使用的中华传统珍稀护肤成分呢，能起到对皮肤的长期调理和养护的作用，又搭配了欧莱雅集团最先进的科技。就这款白玉防晒的锁水力来看，就含有3重不同的成分。首先，以中分子的透质酸能够充当皮肤的加湿器，为我们的角质层注入水分，可以长效补水。第二呢，又加上了麦冬根提取物，做到锁水的作用。麦冬根提取物呢，能为我们巩固还有固化这个肌表的角质结构，就像保鲜膜一样，持续的把水分锁住。第三呢，是雪耳多糖精粹，它呢又被称为是植物来源的类透明质酸，可以增加我们皮肤内部的水浓度，形成像皮肤的一个内流梯度，就像一个小水库一样，促进肌肤内源的这个透明质酸的合成，起到深层补水、缓解干燥的作用。原来是这样是不是学到了？太厉害了，真的很专业啊！谢谢徐老师跟我们分享那么多专业的防晒知识，也让我们对羽西的这个白玉防晒有了更多全维度的一个了解啊！所以讲了那么多，我觉得我们能不能现场验证一下？刚刚说到，当然可以，当然可以。这个锁水力怎么来验证？是的，今天我们准备了这个皮肤的检测仪，可以实际来检测肌肤的含水量。我们可以做一个 before after 的测试。好 ，OK， 那不如刚刚战战做的那个考卷，来做这个自告奋勇。来，我来做。我刚刚这手涂了，我这手换这只手。OK， 好，来。那战战能帮我先测一下吗？对，先测一下，先测一下这个 before 使用前，看看我的手的这个湿度是，就这个位置啊，同一个位置。好，希望不要太尴尬。水分25%，25%啊，有点干，有点干，是不是？天气有点干。
翻了1倍多。哇！哎呀，我的手，哎，你看，哎，真的肉眼可见的水润啊。对。而且这个确实是肉眼可见，真的。对，谢谢战战。所以真的数据跟大家一个直观的分享哈，我们的这个白玉防晒能够让肤感变得更滋润，而且还有非常专业的防晒的这个实力。好，谢谢老师。是的，老师，那我们是不是也给我们做一个简单的这个总结？好呀。今天我的防晒科普呢，差不多就到这里。那想请战当我们的课代表，小小总结一下今天的学习的一些点。好，当然没问题。那今天学到的知识呢，紫外线分为 UVA 和 UVB 2种。那平日生活里面呢 ，UVA 是避无可避的，所以即使在室内呢，也要做好防晒。羽西白玉防晒呢，用到了欧莱雅的麦色绿 XL 科技，有着超强的防晒力。记忆力非常好，条理清晰的给我们总结了很多的重点，都画好了。还有什么展？再补充一下。我想想啊，还有什么啊？还有我们的羽西白玉防晒呢，它的肤感做的非常的轻薄，然后清爽，配合高倍防晒呢，做到了外防内养。那既能强效防晒，还能补水护肤，完全不挑肤质，对油皮呢也非常的友好。没错，正因为清爽的质地，加上中华纯珍稀护肤成分的滋润，我们的白玉防晒可以做到适合所有的肤质。油皮呢用起来一点也不黏腻，清爽不闷，而干皮用呢也完全不会拔干。是的，所以刚刚我们也感受到它这种温和的温润如玉的质感啊，所以没有一点刺激性，敏感肌的朋友们也可以放心来使用。所以大家记得在日常的护肤完之后的最后一步，化妆前的第一步，就要把我们的白玉防晒给涂好。再次掌声谢谢今天徐老师带给我们的干货，谢谢，请您休息一下，谢谢。哇。顿时觉得自己是一个非常有文化的人，学到了很多实用的知识啊。那接下来我们把这些知识得运用一下，我们通过一个小环节跟战战一起互动一下。我们再出发回到我们的客厅，有请。来喽。来了。回来了，回到我们的客厅，看看有什么在等候我们啊！有玩具，眼睛一亮。你知道这个是什么吗？战战？这个是模拟人生我的世界，对不对？有一种就是我们可以站在上帝视角去俯瞰这3个不同的沙盘场景因为刚刚我跟老师其实学了很多跟防晒有关的知识，对。所以我们要怎么玩呢？我们要让战战来通过自己的创意去把这3个小小的这个模拟人生去让它变得更丰富，然后也在这3个场景当中给我们做一些防晒知识的小总结。没问题，没问题。先从左边开始。那行，左边这个的话，我看是一个日常通勤的这样的一个场景。对那路上，那边有道具，我需要把道具然后放到这个相对应的场景里面吗？是的，发挥你的创意。看看。那首先是防晒的话，第一个场景里面缺的，这马路上都没有车，对吧？是，得有车呀，先来几辆车。而且不要以为开车就不需要防晒了，是的，更需要防晒，因为开车的时候，这个你的刚刚提到了你的肌肤都是大面积的暴露在这个阳光下面。是的，紫外线会通过车窗。你好专业必须要严谨，这不然撞车了。大家看。正看的这个车摆的风向都是正好就是互相反的是完全不会有运行的问题，而且车距控制得非常好，非常好，很安全。还有什么可以往里加的？感觉这个等公交车的这个公交车站可以加到这儿吧？对，等公交车的时候呢，也需要注意防晒。是的。所以在第一个场景当中，通勤的时候，无论你是自己开车的自驾族，还是通过公共交通出行的，都要注意防晒。没错，是不是还缺点什么？总觉得缺了点什么，对不对？这画面感觉就是不是很安全。那这个时候就需要羽西白玉防晒了。哇，顿时整个人安全了，有安全感，不会晒伤。没错特别好。好，那这是第一个通勤的场景，第二个呢，看起来是野餐然后露营的这么一个场景。我看看，好惬意的一个帐篷，肯定少不了对的，而且这还有应该是吸水的一些没错。那这个是露营需要用的那个装备的小车。还需要什么呢？是不是还需要一个电脑呢？你怎么的？你在露营的时候要办公是不是？开玩笑，要看剧本。应该是这个树吧？
你刚刚要加电脑的时候，整个在手机屏幕前的朋友们都抖了一下，抖了一下。啊，再加一棵绿树，非常棒。因为现在越来越多的年轻人呢，都喜欢去户外露营，是的。那这个时候防晒的重要性就非常的必要。而且在露营的时间当中，春天嘛，大家可能会觉得没有夏天那么晒，就可能会忘了防晒这件事。对，千万要记住。所以在享受阳光的同时，也要非常的注意防晒。那不如也给他们安排一支我们的战战同款。好的，安排上。白玉防晒啊，是白玉防晒。考虑的很全面啊。其实户外场景的这个紫外线强度高，所以大家在做防护的时候更需要分层的叠加，享受公园20分钟效应，同时呢，这个防护一定要做好了。那这2个都是这个室外的场景，第3个场景，战战你会怎么设计呢？最后一个场景，最后一个场景特别不想去这个场景，这就是一个办公的场景，上班的地方。对，上班的地方。对，大家很容易忽视的一个点就是在于在室内的时候，忽视这个防晒。刚刚也教了我们。没错。那我看看要放什么呢？办公室里。办公室那肯定是电脑啦，电脑，然后键盘。哇，没键盘。椅子，然后这个，好吧，为你们增加一点色彩吧。所以上班族的时候也是在这样一个氛围当中，一定要注意防晒。没错。而且我来考你一下，画面当中的2位谁更注意防晒？他吧？为什么？他靠近这个窗户。回答正确。因为其实玻璃是防不住这个 UVA 的。对。所以坐在窗户边的这个同事们朋友们一定非常的要注意防晒。听到战战这句话，大家回忆一下自己的工位在哪里，特别是就我觉得上班和上学的都一样啊，很多学生党，如果你的座位正好是挨着窗的啊，你也要注意防晒。没错。所以我们也给他们一支，安排上。来防晒。好了，这个顿时这3个话都看起来非常的让人舒心。你好夸张，你连防晒都要摆到这为止，这样会比较好看一点。谢谢我们的代言人，画面非常好看。我问你一下，这3个画面，你现在如果可以穿越过去，你最想去哪里？我肯定去这儿吧。为什么？因为它在户外啊，然后也是一个放松心情的一个过程，对吧？就是到了春天，大家都希望去户外走走。没错。所以希望大家无论在哪个场景，不管是通勤的、室内、室外的，都玩得开心。上班也要有这个能量，但是别，这个真的对非常重要。好了，马上给大家划重点。今天我们跟大家分享了很多关于我们防晒的知识啊。那虽然这个玻璃能够阻挡大部分的 UVB， 但是长波的 UVA 呢，穿透力极强，就像战战说的一样。所以在室内的环境下，它其实也能够通过这个反射覆盖整个空间。所以靠近窗户位置的朋友们，建议用上 SPF 50+的防晒霜，同时最好可以拉上窗帘。谢谢今天战战跟我们的分享，希望大家都能够通过我们今天的整个的活动，让大家了解到我们的羽西白玉防晒独家的麦色绿 XL 的科技能够抵御我们全波段的紫外线，同时我们的 NanoTech 这个呼吸网的技术呢，也让我们在涂晒的时候感觉非常的轻薄，而且非常的透气，不会闷痘。另外呢，就是我们添加了中华传统的护肤保湿成分，防晒是有兼具养肤的功效，非常适合通勤的我们，包括上班我们。最后我们请战战跟大家分享一下今天一整个活动下来的感受吧。好的，那科学防晒是抗老的第一步，大家记得要实践哦。享受阳光的同时，不要忘了防晒。拜拜。阳光很美，但是要记得涂好防晒。我们下次见。